着了。不对，他们没那么快。小秀，足迹没了，没了。领主的踪迹到这就消失了。难道这悬崖下有机关？那种狡猾的家伙绝不该信任术。我要是他，就会先补充自己失去的王牌。既然这样，要是不耍花招，那二龙领主我能打一百个。气得我都饿了。你这有吃的吗？我不要能量积木啊。你到底是气还是饿？真气那就去追啊。我才不要，他喜欢显摆，功劳就让给他呗。那你可错了，杨天从不在意这个。切，就替他说话。不，你想，就杨天那一本正经的闷葫芦，哪来的朋友听他炫耀？也对，那他干嘛要追？明明自己说过不要打草惊蛇，现在别说打草，他都直接去打蛇了。杨天做事要么不做，要做就会做到底啊。唉，你们之所以能赢，全靠村民告诉杨天关于电能水晶的线索。你觉得领主事后会怎么做？他会回来报复，所以杨天才去追啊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不行，我要保护大家。江云，你加油，大家在水库，我精神上支持你。又偷懒，算了。累死了，那些村民居然敢藏起来，害我们得自己搬电能水晶。孔明大人说了，先运回水晶，回头再收拾他们。机关启动。果然没错。这下就能顺利潜入。哦，对了，关掉联络信号，免得那里小寨又捣乱。喂喂喂，杨天有没有听到？我都快饿扁了，怎么还联络不上？那是苹果。有吃的。哎，老爷爷。那个，小兄弟，谢，谢谢你们。大哥哥，那侏罗孔明是你打败的吧？太厉害了！不，那家伙其实……哼，那些恶龙兵还想捉我们做苦力，想得美！领主都输了，我们再也不用怕了。只要再躲一会儿，等失去领主的士兵们撤离，我们就安全了。不。侏罗孔明只是逃走了啊！那他还会回来？这可怎么办？他可不会放过我们的。放心，杨天虽然比不上我，但收拾个领主肯定不是问题。在那之前，大家就由我来保护。只是现在我需要补充点能量。等会儿，难道他去了恶龙堡垒？坏了！那里头有很多陷阱。什么？这……我去帮忙。大人，村民全都藏起来了。哼，想反抗我，回头都处分掉。你没这机会，一个也别想逃。一串就破。你小子有点本事，也请给我收拾他。天眼战车，看招！天狼炮！可恶，我们一起上！浪费时间，哪里头？
赶紧射击。晚了，天狼爪，土能汇聚。什么？就是你，朱罗孔明！啊！到此为止。你以为你赢了？错，我要他。这就是我的赤壁鸡神。天眼鸡神。招来！小子，我动动手指，你就灰飞烟灭。咬人的狗不叫！你小子别嚣张！天狗星人的弱点，我清楚得很。这是？声波就是你们的克星。对吧？毕竟天狗星人就是这样被我们消灭的。赤壁机关阵启动。发射。你可别小看我。银弹。金弓。我让你再痛苦些，幻想无因。啊！怎么回事？这声波，杨天。啊！这不可能，这里是伤害村。赤壁导弹，发射！那是幻觉。没错，幻象魔音能影响大脑，让人看到自己最在意的事。啊！姚天，什么？小鬼？不对，我不是胆小鬼，我是。小鬼！天狗小子，你完蛋了！你想招来人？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我明明断开了联络。啊，峡谷尽头不就只有悬崖吗？火莲击神。我这一跳不就下来了？不可能，那可是万丈悬崖。那有什么关系？我有精神啊。哎，这就是傻人有傻福。你，算了，来了就一块收拾。幻象我，莫婷呢？哪儿去了？你在找这个？刚刚撞飞你的时候，我顺手拿的。你这脚头，执行重击。不！好，我一口气。住手！他是我的。天狗小子，别以为这样就赢得了我。赤壁机关阵，全部启动！发射！这么多导弹，我看你跑哪儿躲。没这必要。
肯定都能解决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这里就是你的葬身之地。寒气炼成，绝对灵不破。总算打赢了。哎，睡觉睡觉。